这样一个普通的街边角落，你会有哪些拍摄思路？我猜会有人想到利用左右两边的树木形成的引导线，广角拍摄来完成对称构图。但这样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两边的汽车等杂乱的元素一定会被拍摄进去，造成注意力的分散。所以呢，这里我还是选择长焦，将注意力集中在狼尾草丛中，去除周围多余元素的影响。同时呢，由于是阴天，光线太过于平均，这里呢我选择加入闪光灯来增强质感。神牛的 AD100 加装橙色片，以侧逆光的角度照向娃娃，增强人物立体感的同时，也给了场景中的狼尾草更多的光感和活力。很多人的摄影技术遇到瓶颈，往往是因为只关注于器材，而对于光线的运用没有概念。摄影是用光线绘画，不是用相机拍照。摄影光也绝不仅仅是设置曝光和打灯补光这么简单。深入理解光线的方向、强度、颜色、相对大小、光区、光与环境相互作用这些底层原理，进而掌握不同环境的用光技巧，是每个摄影师成长必经之路。而这些内容都在我的这门解码光线课程之中。真正想在短时间内大幅度提升自己摄影技术的爱好者和摄影师，一定不要错过。